借在劳动问题之前。还记得去年夏天住在北京的时候，遇见张我全军，听到他说过这样意思的话：中国人似乎都忘记了台湾了，谁也不大提起。他是一个台湾的青年。我当时就像受了创痛似的，有点苦楚，但口上却道：不，那倒不至于的，只因为本国太破烂，内忧外患非常之多，自顾不暇了，所以只能将台湾这些事情暂且放下。但正在困苦的台湾的青年却并不将中国的事情暂且放下，他们常希望中国革命的成功，赞助中国的改革，总想尽些力，与中国的现在和将来有所裨益，即使是自己还在做学生。张秀哲君是我在广州才遇见的，我们谈了几回，知道他已经译成一部《劳动问题》给中国，还希望我做一点简短的序文。我是不善于作序，也不赞成作序的，况且对于劳动问题一无所知，尤其没有开口的资格。我所能负责说出来的，不过是张军与中日两国的文字聚集精通，译文定必十分可靠这一点罢了。但我这回却很愿意写几句话，在这一部译本之前，只要我能够。我虽然不知道劳动问题，但译者在游学中尚且为民众尽力的努力与诚意，我是觉得的。我只能以这几句话表出我个人的感激，但我相信这努力与诚意，读者也一定都会觉得的，这实在比无论什么序文都有力。1927年4月11日，鲁迅死于广州中山大学。本篇最初印入《国际劳动问题》一书，原题为《国际劳动问题》，小引